在过年的时候想说带一个简短的一个的信息要祝福大家，这个的信息叫做高墙倒下。我们期盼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每一个人的高墙都要倒塌下来，阿们。所以在这一段的故事是当以色列他们已经过了约旦河，他们已经准备要进入到迦南地，那第一个的挑战就是遇见到了耶利哥城。所以这整个的故事在这边，我们就读两节的经文，第一节跟第二节，我们一起来读。请，耶利哥的城门因以色列人就关的无人入出入，耶和华小约书亚说，看哪，我已经把耶利哥和耶利哥的王并大能的勇士都交在我们来祷告。主耶稣，谢谢你，因为你把一切都交在我们手中了，谢谢你耶稣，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弟兄姐妹，当你读这一段经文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到上帝说他已经把一切怎么样子交在你手中了？他说已经交在你的手中，都交在你的手中。但是请问在那时候凭自然界交在他们手中了没有？没有。有没有城墙？哎，有没有城墙啊？有没有敌人？有没有大能的勇士在里头？在这一边所有的看见到，以眼睛来看，这个的城是一个不可能的城。对以色列来讲，这个的城困难的原因是因为在这个地方是整个的地区里头最强的一个的城，城墙最厚，城墙最高，是一个不可能打下来的地方。但是他们就已经到了这一边，如果今天这个的城墙倒塌下来，他们就知道一样事情，所有后面的就会是非常简单能够完成的。但在这一边的时候，他们就开始要来面对这整个的挑战，要怎么样子才能够胜利，怎么样子才能够完成。因为弟兄姐妹，今天我也常常发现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上帝给了我们很多的应许，上帝跟我们讲了很多他要给我们的祝福，但是说真的，我们的眼睛也看不到。大家有阿们这一句话吗？比如说做首做不作尾，居上不居下，然后你就发现你永远在下，哎，对吧？ 我自己常常就发现到，就是奇怪了，给了应许，但是发现应许是有过程的。跟旁边说，应许有过程的。所以我们就来看看到底该怎么办。你看到没有，在这一边的时候，你第一个发现到以色列他有一个极大的问题。他们说耶利哥城他这一边已经关得紧，无人出入，无人出入。 我其实准备这个的信息的时候，不知道武汉也就会这样子关城的，真的就是差不多的一个的状况。他们不敢让任何人进，不敢让任何人出，在整个的地方都已经封锁住了。他们在这边有一个极大的一个的问题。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也要说，其实我们常常也是有问题的。我们常常会看见到有拦阻，我们凭眼睛看见到的是有城墙，我们凭眼睛看见到的时候是有拦阻，我们凭眼睛看见到的是不可能完成的事情。但是弟兄姐妹，今天在这里头就是要跟大家讲一个的应许，有问题就要有答案的， Amen。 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就看见到以色列他们就有了一个应许。所以我们第二节我们再读一遍好不好？来，都叫在你的弟兄姐妹，在这一边你要看见到一样事情，上帝他给了一个应许。我们常常在生命当中没有答案的时候，因为我们没有回去去看这一些的应许。当你知道这个的应许的时候，你心里头就应该开始有一个的平静安稳。在这一边的时候，我们要知道，在我们整个的生命当中，我们所面对到的这些的拦阻，面对到的困难，但是第一个我们需要知道，神给了我们的应许是说他有给我们武器要胜过这一切的难关。他给我们应许，在所有的征战当中的时候，他都会在这边看顾着我们。
你要知道在这一边的时候就在于我们的信心到底有多大，我们有没有一个信心去看见上帝要做的是什么。因为第三个的时候，当你开始看见到这个的问题，当你看见到答案的时候，你就会看见到在这边以色列是有一个伙伴的。弟兄姐妹，今天这个就是我们的重点了。你看见到了困难，你看见到了应许，这个应许虽然在那边，但是有的时候有一点点的紧张，你说怎么样子完成，不要担心，因为你要有一个伙伴陪伴着你。在这时候上帝他就说，我要跟着你在一起，你不要担心。因为当以色列他们要进入到这边的时候，约书亚他就第一个在城外他去遇见到了一个人，他看见到这个人的时候，他就过去问他，他就问他说，说你是来帮助我们的还是来抵挡我的。然后这个的人他原本以为是人的回答就很简单，他就说，我是万军之耶和华的元帅，意思就是今天我不是帮你，我不是帮他，我是我，就看你要不要跟着我。弟兄姐妹，再一次，我们遇见到困难的时候先认清楚，不是我们要神来帮助我们，是我们要跟随着神走的。神在这一边的时候他就说，你跟着我走，跟着我走的时候答案就有了，跟着我走的时候就不用害怕了。常常我们的恐惧，只要有那一个大能的伙伴在，就真的不害怕了。孩子叫爸爸的时候为什么？因为害怕。爸爸来的时候其实环境也没有改变，但是突然间就不紧张了，房间还是暗的，但说爸爸，爸爸出现了，房间还是不是暗的？是，但是突然间就不紧张了。为什么？因为知道不会受到灾难。你知道在 这边的时候，我们面对到所有难题，在这边你就注意到了，第一个他给的是有两个的武器，他在这边伙伴的时候带来的是两个的武器。第一个的武器叫做是神的话语。你知道神的话语给我们的时候，这个的东西不是只是为了一本的圣经，但是神的话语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是不同的兵器，不同的兵器在这边你就知道什么时候需要用得到这些的兵器。因为我们预计到每一个的难题的时候，神的话语出来就是要让你能够来面对这些的挑战。比如说当你预见到恐惧的时候怎么办？诗篇第34篇就讲了，我曾寻求耶和华，他就应于我，救我脱离一切的什么？就是每一个的时候，你要知道每一个的状况，每一个的环境，上帝他都会给一个的答案。比如说你想到你的孩子，你需要为你的孩子祷告，你为你的孩子担心的时候，以赛亚书第49章就这个样子说了，他就说，但耶和华如此说，就是永世所也可以怎么样，强暴人所抢的，与你相争的我必与他。然后最后一句话说什么？我要怎么样？弟兄姐妹，这是不是一个美的应许啊？因为说真的，常常到某一个的阶段，不是 everybody， 但是到某一个的阶段，儿女都会啼笑。做父母的是不是啊？因为 我的儿女还没啼笑，好像快到那一个年龄了，对不对？到那个年龄的时候就进入到青年牧区，然后进入到青年牧区的时候，父母每一次都希望青年牧区能够来拯救他们。对不起，青年牧区拯救不了他们，只有上帝能够拯救他们。阿们。所以父母，你知道你们的祷告真的很重要。 我要说全世界最有力量的武器是什么？就是母亲的祷告。阿们吧，妈妈们说阿们。我真的要说，母亲你的祷告很厉害，你的一个的祷告就可以让浪子回头了，你的一个的祷告可以让人家的浪子也回头。阿们。真的我要说，母亲你的祷告很有力量。所以再来，就当我们孤单的时候，你知道神已经把圣灵给了我们。阿们。所以圣经上面怎么样子讲？他说你们虽然不好，阿们，阿们吧，你们虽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何况天父岂不更将圣灵，你们继续读下去啊，要不然网络上面都以为我自己在这边讲道而已。岂不更怎么样？
OK， 你觉得你需要被满足的时候，腓立比书就这个样子讲，我们一起读来。阿们，哎，阿们嘛，你这圣经有很多的应许，我就再多读几个的应许啊。你会觉得好像好东西都给别人了，这时候神也有给应许的，阿们嘛。诗篇八十四篇，我们来读来。要赐下恩惠和荣耀，阿们。所以注意哦，神有没有留下好处？有没有留下好处？可能没有拿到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他是给哪些人？哦，给行为正直的人。所以神不给你，常常再想想，不要怪神啊。哎，不够智慧怎么办呢？来，雅各书，来。阿们，这个是青年人每天应该要宣告的，阿们吧。然后在这么不平安的时候该怎么办呢？不平安的时候，神就给以赛亚书第二十六章来。阿们。所以你知道每一个的兵器摆在那一边，每一个的应许在那里，重点就是要你去读。我就一直鼓励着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你每一次读经的时候要写笔记，把它写下来，因为今天你用不到，但是有一天当你想到的时候，你就翻回去，你就发现到应许已经给过你了。这就是神的话语怎么样子，我们常常说 Logos 跟 Rhema 的差别。 Logos 的话语就是那一个是已经给了你，是读字句的， Rhema 是活的，字句的话语有一天会突然间活了过来。就是这一句话你读了一千遍好像都没有任何的意思，但是突然间有一天你需要的时候，神的话语就活过来成为你的力量，阿们。所以他第一个的武器给了你话语，第二个武器就给了你祷告。神就说你的祷告要跟着我在一起。中国字 这个礼拜我才被提醒，哎呦， 我从来没有想过真的就是受这个的字，受的这个的字，因为没有 OK。 所以受这个的字如果只是受，那就是人生你的 岁月。但是当你的生命跟神摆在一起的时候，就变成了道。生命跟神摆在一起，你常常跟着神说话，那一个就是一个祷告的生命。有了神的生命就是一个祷告的生命，祷告的生命就是一个有力量的生命，有力量的生命就是一个无敌的生命，阿们。祷告的生命就变成是一个不孤单的生命。你可以有岁月，但是祷告的是你的生命里头可以有神在你的寿旁边，让你的人生永远有神的陪伴。第四个了，你就注意到一样事情，在这一边以色列最后就战胜了，就是这么简单的。你发现到他有了问题，你发现到他有了应许，你发现到他有了伙伴，但是你就发现到他就有了胜利。弟兄姐妹，今天在这边就是鼓励着所有的人，在新的一年里头，我发一个预言给你们，然后你们都会知道我是真的先知。我发一个预言，今年会有困难，然后台湾会有地震，跟你今年可能会感冒，
工作上面会遇见到难处，有的时候会赶不上公车，有感觉到我先知预言的恩赐很强大吗？说不定今年台湾还会有旱灾，因为我看新电溪已经干掉了。我讲的这些都不需要发预言，都会知道会发生的。但是我要说，为什么神要给应许？就是因为让你知道，世界上面虽然有灾难，但是当神与你在一起，他要带你胜过这所有的困难。我觉得信耶稣最美好的是什么？是让你的眼光可以开始转化，你会开始改变你的想法。因为 你不再是看见到那一个困难，但是你是看见到谁与你在一起来面对那一个困难。 Amen。 你会突然间发现你变富足，不是因为突然间你银行有钱了，是因为突然间你心里头满足了。阿们。因为有没有发现，富足跟银行有多少钱没关系，富足跟你满不满足有关系。阿们。我祝福你跟以色列人可以一样，他说在旷野里头鞋子穿不坏，那真的很了不起。我真的不知道是哪一个牌子的，但是我相信那个牌子一定倒掉了，越卖了一双它就坏不了了，所以一定倒闭了这一家卖鞋子的。但是 我祝福你，你可以有一双鞋让你穿四十年，一件衣服也可以穿四十年，永远流行。因为好像真的四十年前流行的，过四十年又流行了，只要你穿得够久，它就会再一次流行。我祝福你，你紧紧抓着上帝，在经灵里头好好的读经，因为那一个的应许会成为你的力量。我祝福你，在今年里头，当你看见神与你在一起，所有的难处、高山都会变成平地了。我们一起起立，我们要来祷告。谢谢您观看我们的影片，因为您的支持让 TOP TV 可以成为更多人的帮助。现在只要扫描 QR Code 或是上新电行奥会的官网 topchurch.net 点选线上奉献，你就可以透过信用卡或是微信支付来参与我们的事工，让我们一起成为更多人的祝福。